我的心只有这么大，只能装下你。 好久没回来，我都想这些我挑的东西。熊猫，一回来你就去厨房干嘛？我提前给你煮了姜汤。最近天气变凉了，你看看你，小鼻子都冻红了，赶紧暖一暖。我就知道你对我最好。那些海报，都是你一个人做的吗？也不完全是。 我想了照片，找严晓学习了一下 P 图的技术，然后请小兰跟我一起选的海报模板。你怎么不直接让严晓帮你把图 P 了？这是我的真心，不能假他人之手。寥寥，这些天你没理我。 他们都跟着无精打采的，你赶紧去看看吧。还能有这种事儿？这些花明明都长得好好的，你骗我！ 这是你送给我珍贵的礼物，我当然得让它好好的。我只是想让你夸夸我。你真棒，但是以后这些事儿还是交给我来吧，我不想让你太费心了。聊聊，我们以后不要吵架了，好不好？ 不管有什么不满意、不开心，都要及时解决，不要到第二天。你也不要不理我。那以后有什么重要的事情，你都要和我说，你不许瞒着我。我保证。那你还有什么秘密没有跟我说的？还真有一个。你快说。 我的心只有这么大，只能装下你。我的心也特别小，也就只能装下你一个人。 那这一次是什么用？ I love you.